经龙眼末熏烤后的肉干，肉汁完全锁在肉片里，这浓郁的柴烧香气就来自台南第一家的肉干店，开卖至今已经百年。当年创办人漂洋过海到大陆唐山学习，把肉品加工技术带回台南，挑起扁担，把当时只有贵客来访时才吃得到的珍馐走进大街小巷，生意好到最后在当时最热闹的水仙宫旁边开店，但一切因为无情的战争毁于一旦。直到第三代陈敏德回家接手，他保留古法但改良配方，口味大受好评，还建立了中央工厂。现在他们家的肉干逢年过节订单总是爆量，没提早预约就吃不到了。它是一个很重的负担，可是我们愿意承受，因为我们爱这个品牌，它从小就跟着我们一起长大，我们希望它未来也会更好。这块百年老店的招牌在陈家人身上不是束缚，而是种对自家的骄傲。在做啊，在这个上面，我们真的做精神，我们很自豪，别人谁不来？我说这些是我们的家的，所以刚好让它更好。就是这样的信念，他们在处理肉干上更加用心，完全不敢大意。肉要分得勤快一点，因为一边如果烤太久，它会焦，它会焦掉，所以肉分得勤快一点。第二，就看它出油了没有，因为我们这块肉里面就有自然的油花在里面，所以到这里就知道，哎，一半了。到这里就要九分了，哦，它一直在出油，正在冒油。龙眼木熏烤后的肉干，柴烧香气浓郁，肉汁完全锁在肉片里，每一口都是陈家父子对客人的诚意。谁不想赚钱？当然大家都想赚钱，可是赚钱这个东西并不是你想赚它就能赚的。如果我们把基底打好，未来也许有个契机我们就能够赚，可是如果你只是一昧的膨胀自己，那有一天遇到一根针一戳，你这个气球就破掉了。你没有充实自己，你没有把自己加强到百毒不侵的状况，那么很可能在你膨胀的过程，你就可能会消失了。还有一块肉，特别是这一块，这一块肉的旁边都是油花，整只猪最漂亮就是这一块。哎，这一块它藏在很旁边，所以很多店都把这一块忽略掉了。在这一块，其实这一块最好吃，比松板肉更好吃。因为数量少，取得不易，所以老店第三代陈敏德干脆自己分切猪肉，也顺势将所有的筋膜通通清除干净。因为我们要找口感最好的，才能吸引客人。如果用普通的肉，我们可能不能够发挥到现在这个程度。因为我们从几十年前就开始用这一块肉专门在做肉干而已，所以我们每天早上要到每个市场去收集每一片肉片的厚度。儿子陈建成将它控制在3公厘左右，这样的厚薄不但能够保持肉干的口感，也比较能够吸附颜料。虽然我们选这块肉已经很漂亮，你看油花都已经很密布均匀了，可是它的厚薄还是会影响它的口感。如果你做得太薄，那个脱水太严重，在冷掉之后你会咬不动。秘诀是每一次都敲碎。这一锅放满蔬菜水果的大骨高汤，尝着陈家人对味道的坚持。台南人哦，对于食品会比较要求它的底味，很多料理它会控汤。台南人不会用那种白开水，然后加调味料来当你的汤底，那就跟类似这个意思。我们的产品很多都需要底味，就是吃下去会让你有留念的感觉，还想再吃。那我们的特色就在于说，我们是用蔬菜高汤来作为它的底味。加入高汤与中药粉腌制的肉干，经过机器均匀搅拌后，还要用双手确认每一块的状况。在这个厚度，如果它
对折的话，或者是说它两块肉之间没有解冻，那它会造成说里面会没有腌到，那就会对客人不公平啊，因为他吃的就是这一块，虽然我们做的是100块都很完美，可是就是一块不好的话，哎，被他吃到，对他来说他是唯一的一块，那不能对他，就是尽量我们做到完美，哎，不要让人家说啊，我这一块为什么不嚼啦，还是没有味道啦，折到这个地方哦，也谁高所以要把它抹平，也在奥底，奥底一定有鲜，也靠有鲜，融无鲜，啊无鲜，没有熟的地方，它可能就会花。在父亲的叮咛下，陈建成小心翼翼地劈着肉干，就怕一个闪神向他重叠。这个工作大家都从小就开始做了，在小学的他在小学的时候，大家都因为那是工人攀墙，所以他们就寒暑假一定要回来做这个工作，因为他当天回来的时候已经半塞了，要不出塞，当然要调教他了。虽然我们早就有心理准备，因为我们去读所谓的气管系，就是回来希望改善自己家的事业。可是，我们在学校学的老师也希望说，我们出去外面闯一闯，把外面的经验吸收回来，这样你才有工作经验，才知道外面的世界是怎么样。可是时间真的不允许，所以真的就直接回来接这个工作。但回来之后，父亲却异常严格。陈建成知道这是一种传承，再苦都要撑下来，因为谁都不想要这块百年招牌毁在自己手上。回来的时候你是满腔热血，可是，你会发现其实老一辈他们的观念还是有所局限啊。那他们虽然说放手给你做，可是基本上他还是抓住，就慢慢磨，磨到我们两个能够契合。我就常常告诉他们说，你做架不是教就会，要天分。你如果没有天分的话，你怎么学都学不会。啊，没有天分的人就要加倍努力，要加好几倍的努力，因为我没有天分啊。现在这个重担也慢慢的转移到陈建成身上。越接近这边就是师傅啊，所以他先要听我的。真的？那现在我是，因为我眼睛吼，他是二手，老了都眼睛不大好了，不会看得很清楚了。啊，做这边的人要看很清楚。即便有许多步骤都已经用机器取代，但烘烤这部分，陈家父子仍坚持要自己来。以前我也想到这个问题啦。该用电烤就好啊，所以我去这里做一台电烤的，全台湾是最大的电烤炉，我真的去做了哦，要将近要100万左右哦。他回来烤哦，我很高兴啊，他烤过就好了啊，烤过就好啊，啊做新干啊，但是客人吃以后，啊你这个我凊彩买就有啊，我凊彩买就有啊，我倒买就有啊。生意一落千丈，最后还是回头。缴了百万学费，才明白自家产品的优势，所以更要用心呵护。烘烤后的肉干，母亲黄丽花在包装前还要做最后检查。啊，迄个烘烤了，边啊拢会小块拢会，啊爱过检查处理安尼，处理也稍微大诶，嘿，爱处理有清气。注重每一个细节，陈家的肉干虽然调味简单，但吃来香气浓郁，入口回甘，浓厚的底蕴就像陈敏德这几十年来的人生故事。我本来是读建筑科的，我很认真，我想当工程师，当建筑师啊。我当兵回来，刚好遇到老蒋死了，退出联合国，和美国断交，都在同一时期，所以台湾。进谏三人，我刚回来抱着很大的梦想，一回来就没有工作。只要心里有疑问，陈敏德就会来到这间位在店铺对面的宫殿拜拜，祈求心灵的平静。因为我们从小在这边玩，所以洞爷殿就像我的家，都
这个神明就是阮讲阮的主公，各地来阮的主公，红土地的主公，地藏王阮的主公，所以阮对阮的主公足忠心，足遵守伊的教训。当年在面临抉择时，陈敏德也是来到这里，诚实面对自己心里的声音。生意不好，而且有很多债务，他回来真的很犹豫啊，要吗？但是看一看，这是阮阿公绑的，那个时候已经五六十年了，如果在我的手里面做到百年，不是更好吗？所以我毅然决然就把它担起来，好，我来做。猪肉一定要够新鲜，它做出来的纤维就是很有弹性。于是他认真地向长辈学习，另一方面也去东海大学增进肉品加工的专业知识。我阿嬷吼，她什么都记在脑里面，但是她对这个数据，对用笔记，她完全没有办法。她所以她所有的配方，她全部都用手用舌头沾。哦，这一头十斤。大概多少配方？再这样，他咸我，他啃一块盐。以前他就这样子啊，慢慢的，我就跟着配方，就慢慢的把它公式化哦，差不多多少多少多少，就做这种一本簿子上来，再慢慢改。将配方固定下来，慢慢调整口味，生意也逐渐步上轨道。将负债还清后，陈敏德还建立了中央工厂。但是做到最后，他还是很佩服我啊，因为我回来的时候什么都没有，只有那间店，那间都是二楼的。二十年以后，我既然有一些已经有工厂了，有什么都有，所以他也最后他很佩服我。辛苦了大半辈子，现在陈敏德还有一个目标，那一直是我心中的梦想，所以我要把它变成经典，所以我一直很努力把自己成为专家，我买很多书，香料的书什么书都一堆这么大堆，我很认真在看啊，所以我但是我的梦想将来我的东西能够变成经典，变成这个东西就是要这么做。知道父亲的理想，负责行销的陈建成也将老店的定位放在文化，而不是一昧的追求产量。我们没有想说我们一定要到外县市或国外去做发展，因为以我们的规模，以我们的工序，真的有一点困难。可是我们必须要坚强自己的基底。我们的东西要做成经典，然后要让它变成啊，你到台南非买不可的东西，这才是我们现在的目标。父子联手一辈子就做好这件事，用良心扛起百年招牌。虽然沉重，但陈家的每一个人都知道，这是生命中难以摆脱的重量。想要放手，却也舍不得，因为这已经是责任，也是他们的骄傲。看到这里，想必一定很喜欢我们的影片吧？大家好，我是凯淳，请帮我们按赞、订阅跟开启小铃铛，就可以看到更多的影片喽。